不要动，屁股不要动，我就叫你快塞。你再乱动我就快塞。哎呦，你太下去了。快点换边，我现在要换边了。快点换边。换边，不要吵了，就是要快掉下去，痰才会被拍出来啊。你现在痰很多啊。哎呦，太紧了。妈妈拿快塞来放在这边。不要。他如果不听话，我就给他快塞。因为你现在太重，我抱不到你，抱不动你了。你再给我乱动，我就给你快塞比较快。3、4、5、6、7、8。好重哦。2、3、4、5、6、7、8。你是给他拍他没有啊，就地心引力让手掉下去而已啊。他现在长大会表达，拍这个本来就是会有稍微接触到骨头啊，那就是要顺着他的肋骨的方向拍啊。他现在长大会表达会吵啊，一直在乱动，他就会一直比较容易会拍到他骨头比较痛，要不然我手掌是空心的，不会痛啊。可是这个一定要有一定的力度，他才能够把他的痰排出他的把它从那个肺里面的小的支气管把它排出来，到大的支气管里面，不然它一直卡在下面的那个肺的里面，到时候变肺炎。好，现在往上拍，太大了。快到了，对不对？有没有觉得痰比较出来了？哎呀，你把我的鼻涕排在外面了。对，那个没关系，就是要鼻涕跟痰都一起出来。鼻涕就是痰，你懂不懂？鼻涕就是你的痰，鼻涕就是你的痰。不想快塞。还有要快塞，可是你下面要下面垫一个卫生纸给他。有啊，我给他了。下面是我只看到小绿哎，那是娃娃哎。好，拍到上面哦，要拍到上面哦。这一边也快完成了哦，忍耐一下。要做至少要做10分钟左右，要拍10分钟。你如果不配合的话，就要快塞。你小时候爸爸就这样拍拍，你还记不记得？你还记得吗？你现在痰很多，所以你一定也要拍。你不拍的话，你到时候变肺炎。不要拍到脊椎啊，拍到肋骨，顺着肋骨的大小去拍。如果是小 baby 那种1岁的话，手掌的位置，手就要拱的就要更小，要不然会把它拍受伤。就动小手臂这样就好了。就当地心引力自己掉下去，不要真的去硬拍。手抬起来的时候，就像地心引力这样掉下去拍，手变成空心的，然后打到肺的时候，它就慢慢的把痰从里面的利用压力打出来。你看弟弟现在就趴着很舒服了，对不对？弟弟有没有舒服？没有。有没有舒服？没有。没有，趴着舒不舒服？不舒服。那有没有觉得比较喉咙里面比较没有痰了？那还是不舒服。当然不舒服啊，因为在拍拍啊。好，我要换边哦，不要动，我又要换边了，不要动。不是要换边拍吗？脚下面垫一个枕头，拍的时候屁股要高的那。不是要换边了吗？我说我的手换边不是那个，脚上面2只脚上面垫个枕头，屁股要高的，不要吵，屁股高的地方你的脚要拱得比较高。你的2只脚如果是屁股在右脚这边，那屁股这边的脚就要抬高一点，让他的身体往下掉。左脚要低一点，让他的身体层变成斜斜的这样子。你要直接了吧？那个动，要感觉他的肋骨都跑出来，要打到他的肋骨的地方，肺部肋骨的地方。肋骨的方向是什么方向？你就要摸到他的肋骨，肋骨是这样子嘛，就顺着肋骨的方向这样拍。麻痹。不要再吵了。